我们今天继续再跟大家分享《药师经》第三讲。好，我们上次呢讲到药师佛的善巧方便啊，因为药师佛呢在因地发了十二大愿，那如今呢药师佛也成佛了，那这些广大愿是在药师佛因地的时候、本地的时候所发的这些愿一一的实现，所以以药师佛的这个福利可以来为诸位众生做加倍加持，所以这个加持力呢，就有闻名意念力。闻名意念力呢，就可以帮助众生离恶，也可以帮助众生得善。离恶呢，有四个就离嗔吝贪喜恶。第二个是离毁谤见慢恶，第三呢是离嫉妒毁谤恶。第四呢，离斗讼咒诅恶。好，那我们上次上一讲、第二讲讲到哪里？大家记得吗？离毁谤见慢二。好，那接下来我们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什么叫做离嫉妒毁谤恶。有四类呢，这众生，因为呢犯了刚刚所讲的这些罪恶，所以要以药师佛的福利，然后帮众生呢有二道，才能够超生到人道。所以呢，刚刚所讲的四类众生呢，就我们现在看到的一幕，第一类就是贪心、吝啬、嗔吝，不肯布施；第二类呢，就是慢心、自傲、不信佛法。又毁谤三宝的，第三类呢，就嫉妒心比较强，就今天我们要讲的智障毁他。第四类呢，是由嗔恨心、仇恨的心而引发斗讼、咒诅啊。所以这四类的众生呢，这个靠药师佛的加倍救济，也可以离这些恶行。所以在《胜曼夫人经》、梵网经、菩萨璎珞经、瑜伽菩萨戒经都有说到，如果众生犯了这四种恶，他就是犯了菩萨波罗夷罪。菩萨波罗夷罪呢，这是犯的是比较重大的罪行，也就是违反了大乘的戒律。那我们来看经典哈，大家可以一起念：复次，曼殊师利，若诸有情悭贪嫉妒智障毁他，当堕三恶趣中，无量千岁受诸巨苦，受巨苦已，从彼命中来生人间，做牛马驼驴，横背鞭挞，饥渴逼恼，又常负重，随路而行，获得为人，身居下贱。做人奴婢，受他驱役，很不自在。这段经文呢，又再次师尊告诉曼殊室利法王子，也就是文殊室利菩萨，如果呢有众生，他是因为悭贪、嫉妒、智障毁他，那他的果报呢，就会堕到三恶道去。那堕到三恶道去呢，就会经过无量的情水。受这种巨苦，那这种巨苦呢是苦，这个苦受，这样苦报呢，结束之后还会到人间，到人间呢做什么呢？做畜生道，做牛、马、驼、驴，然后还要让人家怎么样鞭挞，饥渴逼恼，那我们知道为什么嫉妒、毁谤？会有这样的果报呢？慧济大师有说，言嫉者，寻至名利，不耐他笼，妒忌为性。所以从慧济大师的这样开示呢，我们知道为什么众生会嫉妒。嫉妒就是怎么样？因为被这个名利熏心、自私自利的这个以自我中心。他就为了要保护自己，所以不能够
容许人家比你好，人家比你优越呢，你就会嫉妒，不耐他人。所以法国大思想家卢梭也说，人呢除了希望自己幸福以外，还怎样？喜欢看人家的不幸，是不是？我们也有曾经犯过这样，对不对？我们希望自己能够幸福，可是又别人比你更幸福，你会怎么样？嫉妒，你会酸葡萄，酸溜溜的，喜欢看到别人不幸，这是什么特性？嫉妒的特性，就不好哦，我要远离哦。那这个是出自于哪里？我们的嫉妒的念头，也就是跟我们的信念。如果我们老是一直在计较、比较、计较、比较，老是跟这个东西比，跟人家比，学业有成也在比，比到后来是怎么样？永远都不满足的，这是我们的欲望。所以欲望呢，一直追追追，追到后来，你发现你的心里还是贫穷，因为我们都不满足。那这个跟业力有没有关系？有，我们嫉妒的心，就是我们引发种下去的这个业力，会感得这样的一个果报。所以我们必须对这个业力的果报，我们必须得要深信因果。深信因果呢，我们才能够好好的警惕自己，好好的忏悔，然后药师如来才能够加倍我们。所以不是整个把所有的问题都丢给药师佛，然后自己不愿意改过。所以我们一定要现在好好的深信因果，依法依律，依着药师佛告诉我们的法门，好好的修行。那么这样我们所造下去的业也会转，也会转变。所以这个业呢，是由我们的意志力所发动的。它这个业本身就是一个动作，动作引起的行为。所以有身口意的活动呢，这种活动力呢，有身、口、意三业的动力，它就会感得某一种的果报。所以每一种不同的业力也会感着不同的果报。那这一种果报呢，它是变成潜藏的，储存在我们的八十天中里面，那不是不报，而是时间还没到。所以《地藏经》有讲，我观世缘菩提众生，具心动念，无非是业，无非是罪。那为什么都是业，都是罪呢？因为我们的起心动念都是怎么样？因为都是跟烦恼相应的，都是跟贪嗔痴慢疑相应的。所以我们想想看，凡夫众生是贪嗔痴慢疑比较多，还是既定慧的念头比较多？贪嗔痴，对不对？对，那是三毒啊。所以我们的思想被这个贪嗔痴的毒性已经被侵蚀了，所以已经把我们的佛性给盖住了，所以没有办法让我们真正的佛性引发出来。所以现在遇到恶缘又怎么样啊？继续又造业，就业力就像滚雪球啊，变成一个习惯性，越滚越强，然后就怎么样，果报就现前了。然后你就怎么样，求药师佛赶快来帮我，赶快吃药师咒。好，那为什么不现在好好的从因果当中，我们好好的借我们不好的行为，好好的忏悔，好好的改过向上，让我们的行为更加的端正。所以我们知道业力所招感的果报，这段时间它是怎么样？如是因，如是果，所以它是一手果报，不是一因一果的。所以造业就好像山谷的回音，造了业它就会怎么样？感果。从造业到感果这时间有多长？不一定。所以造业所受到的感果，那么这个果报是因为有这个因，这个因是怎么样？你过去生，过去过去曾经怎么样造过业，所以这个业的种子一种下去会怎么样？它不会死坏的，它潜藏力量是在的。所以在佛经上面
有提到业，它有四种特质。第一个，造什么苦，你就感什么样业的苦报。好，那你行善念、善业，那么就会感到乐的果报。好，所以一切的苦乐都是怎么样？你的业力所感。好，那这种的业呢，本身它也会增长广大。那是因为众生呢，不断一直在把这种的业的习性，刚才有讲像滚雪球，因为我们很容易被我们的业力牵引，所以它变成一个习惯性。所以这个习惯性呢，就会越滚越大。那你行恶的就会继续造业，不知不觉的，你不觉得那样不好啊？然后造的善业也会怎么样？也会越来越做越快的，因为你愿意利他，所以利他的心念都越强，你内心流露的善的种子越深厚的话，那我们的福德因缘资粮就会怎么样？越来越多。好，那没有造业会不会受报？不会，在里面讲到不会受报。那么已造的业会不会失坏？会不会？他这里讲不会失坏，经典上讲是不会失坏。好，所以经典上讲，假使金牌劫所作业不亡，因缘际会时，果报还自受。重点在哪里？因缘际会。好，等到这个因缘具足了，那么果报会怎么样？就会现前。好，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今生造业到感得果报，这要多久呢？那么业力实际上是不可思议。好，那有现报业，有生报业，有后报业。现报业就是现在嘛，今生造业，那么今生感得果报，那这比较快。好，那么有的是今生造业，来生才会感得果报，叫生报业。那后报业呢，就是这一生造业，可是它经过的时间比较久，隔一生或者多生才会受报。那么一般造业感果，都是怎么样？都不是马上的，都是因缘具足，所以才叫做一手果报。那么一手果报可不可以去转变？可不可以？可以。所以我们靠自己的力量，自己修行的力量，然后呢，再加上我们依药师佛的修行的法门，如法如律，那么在这一生当中，我们的业会不会转？请问大家会不会转？会，一定可以转。所以转不的业报呢，它就有不同的这种业报，有重业轻报。也就是说，我们本来这一生呢，因为过去我可能造了一个某一种比较重大的罪业，我可能杀人，受忤逆罪，犯了忤逆罪。但是呢，我这一生不断的修忏悔，精进用功，那么在这个当中，就无形的力量就把这种本来重业应该是重报，对不对？要受到重的罪报。但是因为修行的力量，加上佛力加持力，加上我们的法界平等力，那就会怎么样？重业轻报。也有人说重罪轻受啊，一样的。那有的人他是为后业先报，有的人他是为现业然后报，或者三世一世报。好，总之就是告诉我们我们种下了这个业，到感得的果报。这个过程当中，那是因缘，所以我们好好的努力，它一定会改，它一定会转，这个给我们有很大的希望，才知道佛法不是宿命论，佛法是什么论？业感缘起。所以报呢，它就是有轻的，有重的，有的比较长，有比较短，时间就不一。又通于过去，又是过去一直累加带到现在，
啊，现在这样的业又会怎么样带到未来？所以过去、现在、未来这三世的时间空间里面，它一直轮回生死，直到业消了。好，所以它本身呢是隐微不明显的，所以它是很复杂的，难以捉摸。但是我们要相信，从这个因缘因果法则当中，我们要深信因果。所以在慈悲三昧水忏，不晓得诸位菩萨有没有参加？好，我们到法鼓山分支道场、龙禅寺，还有一些我们台中分院，好，或者一些分支道场，就有拜这个水忏。那拜水忏呢，在一开始的时候，为什么要开始说众生垢重，何能无罪？何者无牵？凡夫愚行，无明暗覆。就是因为，好，我们知道水忏是，那个故事嘛，悟达国师有没有？那遇到人面疮，那人面疮呢，就是在讲因缘果报的故事。所以当他相信这个因缘果报，然后他觉得说众生的垢重实在太重了，所以他编了这个水忏，编了这个水忏，那后人包括他自己，从水忏当中好好的将信礼忏，好除罪业。所以水忏讲到众生这个染污心很重，罪业很重，对不对？就像《地藏经》讲的，无非是业，无非是罪。那凡夫谁没有罪？每个人都有，所以凡夫需要修行。只要有修行，有没有机会？可以。所以，当我们用佛法来修行，就有机会能够把这些垢重转业、转变。好，所以才能够把我们过去生所造的这些重罪，可以变成重罪轻受。他《地藏经》也讲，业力甚大，人敌须弥，人生俱海，人障甚道。好，所以不要轻易的啊，就是想说啊，这个一点点的业没关系啦，造了不要紧啦，不会怎么样哦，不要小看它哦。好，所以又继续讲，是故众生莫轻小恶，不要以为小小的恶业，好，是无罪的。其实我们造的一个起心动念，或者一个业报，或怎么样，也会这种子种下去，它是不会失坏的。好，时候有报，先好受之。即便是你至亲的父亲或儿子，每个人的业报，个人消，可不可以帮你代受？没有办法帮你承担的，个人的业要怎么样？自己来承担的，哈。所以在《地藏经》里面呢，整个经文就以这个百千种方便的法门，地藏王菩萨就必须这样苦口婆心的为阎浮众生，为我们娑婆世界的众生来解说因缘果报的道理，使这些众生不再继续造业。所以，我们从药师佛、地藏王菩萨，你看到诸佛菩萨，他不舍众生这样的一个悲愿，一直的来护佑的众生，就是怎么样？就是保护着众生不要再造业了。所以重点怎么样？就是我们要依着佛的教法不要继续再造恶业了。勿以善小而不为，勿以恶小而为之。所以罪不要因为这个小我就拼命做，因为你这样会滚雪球越滚越大，而不觉的就不知道你里面的垢重。那么行善一点点的善心、善念、善举，更是要去做。所以大圣菩萨的心行就是要度众生、利他。如果你没有利他，就怎么样？以大圣菩萨戒来讲，也是犯罪的。因为我们在上一讲有讲，大圣菩萨戒，他是要受三趣境界，还记得吗？三趣境界是哪三种？色、缕界、色、善法界、劳役什么？有情众生。好，所以就是不断的帮助，以利他为主。好，
那么我们在引用地藏经这个地藏王菩萨为阎浮提众生说因缘果报的方便法门，在这边呢，因为这样的果报需要让大家很清楚因为我们读了药师经，其实我们要好好的去了解为什么众生会这样会得到三恶道去，所以我们必须得要知道为什么悭贪嫉妒毁谤三宝会到三恶道呢，一定有它的原因。好，所以我们在这里引用地藏经来跟大家做分享。第二节到若欲杀生者说什么报？宿殃短命报。大家应该都有诵过读过地藏经。好，那么在分别三恶报应经里面有讲杀生会有感的十种报，十种果报。第一个冤家转多，跟你结的冤家撸来撸着越来越多，那我们可以根据西方学界的这个研究报告，他报告呢就研究出来说人啊或动物啊，他死后的他这种神识啊，他确定能够记忆他生前跟临死就是刚临死的那一刹那一切的经过，它会储存在80天中，这是有实验出来的。譬如说某人被杀害，凶手呢就是他被杀眼中所留下的那个印象。好，所以也西方学界呢就也用这个兔子做实验，就用人先用那个棍子把兔子给他打死，然后兔子他的眼睛里面出现的那个影像是什么影像，大家知道吗？就是那个棍子，就是那个凶器啦，就是那个凶器。所以说我们在临死前这一些恶业它会怎么样，它会倒带我们所做的这些不好的业报它通通就会怎么样，有就会当下跟你干股了，就通通跑出来来跟你讨命。所以说临死前因为杀生嘛冤家转多，那么临死前这种惨痛不论是被杀自杀，这种惨痛悲恨的印象很难忘掉，经过未来一世二世乃至千万世都不会忘记的。所以为什么佛法一直在讲因果轮回啊，六道轮回啊，就在里面就这样怎么历史重演，就这样轮回啊。好，那第二个杀生有十报，第二报见者不喜。好，因为你没有安全感，然后人家看到你会怎么样，远离你。好，那有情众生呢也会怎么样，也会害怕，他不敢跟你靠过来，因为杀生了之后呢，你如果没有安全感，你会恐惧，会害怕。佛经上呢就有这样的记载。好，所以有一次呢，舍利佛尊者呢跟佛到出外去弘法，那这个鸽子呢就飞过来，他不敢回到舍利佛，好，他就怎么样，很现实，就到佛的肩膀，他就把他停下来为什么看到舍利佛就飞走了呢？你知道为什么吗？好，那么佛就说因为佛的杀业怎么样已经断尽了，佛的烦恼断尽了，但是舍利佛怎么样那个余邪还在，所以杀业的习性还在不在？就一点点。好，那你看舍利佛尊者，那更何况我们，对不对？我们杀业的习性是不是还很在？那这个杀业不仅是杀人，有可能是什么动物这些我们可能过去生也造这样的杀业。好，所以有情众生呢这是很实际的。好，他看到这个好像过去生，然后我们就知道说这个我们以前跟这个众生杀的众生这种留下的这一种印象，众生会怕你，所以有些我们就会发现有些好像跟你姻缘不是很好，
那这是怎么样？因为过去生我们没有跟他结善缘，所以我们可不可以改变？可以，用我们的善念，用我们修行的力量，回向给法界一切的众生，然后就可以把这种恶缘转为善缘。第四个，恒受苦恼。好，杀了之后这一辈子，好，那不止这一辈子，未来未来也会受到苦恼。好，然后缠丝杀业，就会怎么样？杀了一次还想再杀，因为他就会怎么样变习惯了。好，你说怎么会杀人还会继续杀？好，这不一定是杀人，杀动物会不会？好，因为他就是做这种工作的，好，杀鸡宰羊，他已经觉得啊，猪鸡羊就是怎么样，就是要让我们吃的嘛，啊，所以他做这行业杀他，杀久了就怎么样习惯，那就会感到这样的果报哈。那梦见忧苦，那这些呢，甚至在临终会悔恨，因为临终的时候呢，会看到平日所杀的动物会来讨命，好，那寿命呢会短促，像地藏经，好，光目女母，好，那一样。13岁就夭折。第九，心思愚昧，愚痴，头脑不清楚。第十，十多地狱，就是杀生有十报哈。所以为什么感得这个果报，它是有它的因缘的。再来，若遇二口者，说什么报？眷属斗争报。好，所以我们的口业要守护哈，我们常常不经意的那个嘴巴哈，好恐怖哦，那个骂人呐哈，这个都是因为嗔恨心啊，就会造成呢跟我们相处的眷属也互相吵来吵去哈，会争斗，好，所以在《佛报恩经》就有讲，我们大家一起念一下：人生世间，祸从口出，当覆于口，胜于猛火。猛火自然烧世间财，恶口自然烧七圣财。一切众生祸从口出，毁身之福，灭身之祸。啊，真的是这样哈，祸从口出，我们常常往往就是呢，话到嘴边没有停一下，就怎么样不经思考啊，没有慈悲心啊，想到什么讲什么。有时候太子伤到对方，都不是以慈悲心，都是为了要自己的利益而伤害到对方。所以地藏经也说，若遇毁谤者，说什么无舌穿口报，这个都跟我们的口，好，这口这个口业有关。那么嗔恚者呢，是嗔恨嫉妒。嗔恚者说什么报？丑陋龙藏报。好，若遇牵令者，说什么报？所求我愿报。所以在上礼拜第二讲就有讲到，有没有牵令？牵令贪喜的人，舍不得布施出来，就会感到怎么样？所求我愿报，因为他不愿意布施嘛。好，那不会埋怨的，因为你不愿意把你所拥有一切舍出来，那么来生你也不会埋怨的。好，那我们来看。那是要到死后地狱才会感到这样的果报吗？好，其实当下地狱天堂就在我们的一念心念而已。好，所以在法鼓全集在师父那本人行道师父就有开示说地狱呢，其实它只是一种感受的境界，感受的境界就像是我们做梦时的意识呢，有时候会梦到好的，好像在美梦当中梦到天堂，哇，那个好像佛国净土好喜欢，好，希望这个梦不要醒过来有时候就梦到哪里，哎呦，真的好像到地狱被追被杀的这样。那这种做梦的那意识它是不是真的？在梦中嘛是假的，它是一种感受。所以死后的神识是不是也是这样，对不对？那这种做梦的意识为什么存在的？因为曾经有过，所以曾经有过存在我们的业识里面，所以这个业识我们要怎么样？要转，所以透过修行转我们的业报。
那种我们现身的精神上的恐惧，啊，现身我们的造业，精神上其实当下，你就会感受到你精神是恍惚的、恐惧的、害怕的、不自由。当下你就感受到，其实就是人间地狱。好，所以师父还开始说，我们人活着的时候，这种恐怖、这种感觉啊，其实它是从哪边的反应而来？它是脑神经自然反应出来的。那时候呢，因为这个脑神经就怎么样，活动就停止，好，因为四大分离。可是他精神状态还在，所以他都还会怎么样啊？这个会意识还是存在的，万般带不去，怎么样？唯有业随身，就是他的精神的主体还存在着。好，那继续怎么样造业感果？所以当我们的当下的烦恼，一念的烦恼执着心起来，好，忧伤恐惧痛不欲生，这个都是怎么样，都是已经到地狱中受到折磨的，好，还没有往生的时候，现在当下日子嘛已经受到了。好，那这里呢给大家分享一个真实的故事哈，也是在2010年，今年哪一年，2011，对，去年嘛，哈，这是报纸上有报道，在中国大陆黑龙江的早报，哦，啊，这里报道说，那个农民啊，他到那个春南山去捕鸟，啊，一个意外的收获，啊，他终于看到呢，半山腰树床上有个大的鸟窝，啊，因为他专门在捕鸟，然后看到鸟窝，然后仔细一看，诶，那是什么？哇，金雕呢？啊，就是金雕的幼鸟，好，然后他还想到说，诶，这个金雕在市面上可以卖很多很多钱，他就起怎么样贪念，好，所以呢，他就想要把这个幼鸟给他捕捉，那他就把它带回家。可是他带回家呢，他妈妈这就金雕也在他的头上一直嘎嘎嘎叫，一直吵着，因为妈妈知道啊，他的小孩啊，危难了，想要救他的小孩，救他的幼鸟，可是这个农民就怎么样，哎，就不管他，就把他用他的布袋把他绑起来，然后赶快上车到他家。结果你们知道吗？这个金雕他妈妈幼鸟妈妈就一路一直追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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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农民的家里，就这个农民的家里。那这位农民他不知道，他以为是那个金雕哈，没有观察到，然后他就把这个幼鸟给它关起来。这幼鸟很聪明，三天哦都不吃不喝的，它不吃不喝的，好，因为他知道，这个对方会伤害他，他就用这个对抗，而且他妈妈不在的，没有安全感，他干脆就拒吃，也不喝，也不吃，最后怎么样，死掉了，自然死掉。那这位农民哦，很可恶哦，好，就是死掉之后还把它油炸，那油炸啊，妈妈刚好飞过，看到当面看到农民哦把他的小孩油炸，所以呢，那个妈妈要怎么样？要报复，好，就这样前前后后不到半年，就一直报复这位农民三次，一直偷袭他，那用这个他的爪子抓上他的头皮，好，这个农民的头皮跟手背，然后这个抓了这个还怎么样，还血肉啊，好啊，这个头上还撕下一块肉，露出了骨头，缝了40针。那这40针的惨痛代价，那因为呢，记者有采访他，然后他就说他很后悔，他现在担心的是这场战争什么时候才能够结束。你说这位妈妈母雕会罢休吗？会不会？这要看这位农民要不要忏悔呀，对不对？好，所以这是不是当下就怎么样？这真的就是人间地狱啊，因缘果报啊，哈，所以真的是要好好的，我们真的是那个贪念呐，真的要断除。好，那这个我引用几美的图片，大家看看图片很有意思哦，哎，
那个每个人都在下面，好，然后上面我踩到上面，好高兴了哈。所以他，你从他这个画图，然后我们来对照旁边，好，玩的游戏，好，他说我不是真的想要踩着你的头往上爬，我也没有办法，因为他踩我啊，我踩你，踩来踩去怎么样？啊，大家也就习惯了，真高兴的往上爬的是谁？我被踩得扁扁的人是谁？你，这代表什么？这代表什么？大家说说看，这代表什么？他后面就反映出来了嘛。哎，真高兴，往上爬的是我，被踩得扁扁是你。好，那就是自赞毁他，有没有？就我最好了，我要高高在上。那你高高在上呢？其实果报就是怎么样？就是让人家鞭挞，或者变成奴仆，让人家驱使。所以《药师经》就这样写嘛，对不对？所以自赞毁他，只是想要高高在上，果报反而是怎么样？身居下贱，被人奴使。好，所以刚刚那图片是反映人呐、啊，人如果没有修行哦，真的是怎么样？名利虚心呐、啊，嫉妒、贪念。然后一直想要高高在上，然后把他踩得扁扁的，好，用各种不好的手段，好，然后给你压下来，好，反正我一定比你高就对，我一定比你优越，那嫉妒，对不对？除了希望自己幸福以外，还要看到别人的不幸，这是什么？这个就是悭贪引起嫉妒，又引起自赞毁他的果报啊。所以呢，如果我们有这样的心念，其实当下自己就是变牛变马，啊，会被鞭挞的痛苦的果报了。所以因果报应是谁来做的主？是谁？自己。好，大家知道是自己，就是自作自受啊。好，但是大家不用担心，好，因为药师如来、药师佛知道众生。有这样的业习力、业障深重，所以开辟了这样一个方便的法门，要来度我们。所以，我们也应该要好好的感恩诸佛菩萨，不舍任何的众生。所以，我们现在要赶快怎么样？赶快借佛力、自力，好好的来修行，珍惜我们可以修行的福德因缘。好，接下来有讲，我们念一下中。经文，若席人中，曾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有此善因，今复意念，自心皈依。好，这讲到了啊，我们好感动哦。如果众生呢有席人中，啊，就是刚刚所念到的悭贪、嫉妒、自赞毁他，好，这样的众生呢，过去中。他曾经也是犯过这样，但是呢，他如果有听闻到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的名号的话，他只要曾经有听过就好了。好，刚那4类的众生，只要他有听过佛的名号，啊，用这样的一个善因，什么因？啊，闻佛的名号的善念、善因的话。那么今天能够再怎么样，又再回忆起来，又再继续的怎么样，闻佛、闻名意念，自心皈依。那自心皈依是皈依谁？皈依谁？这里讲的是药师佛。好，那么说我要到哪里皈依药师佛？其实以末法时期众生、相法时期众生，我们现在知道，我们皈依就是皈依三宝。皈依佛、法、僧三宝。那我们现在皈依的三宝是住世的、住持的三宝。那么化相三宝，因为佛已经入灭了，但是佛已经把这种三宝的功德已经流传下来了，所以佛的法身也一直在度化着众生。所以只要我们好好的、自信的皈依三宝，其实也是皈依的药师佛，因为佛佛道同。好，
那以这个佛神力，好，我们去训练好众苦解脱、诸根充力、智慧多闻、恒求善法、常遇善友、永断魔眷、破烦恼无明壳、解烦恼河、解脱一切生老病死、忧悲苦恼。好，以这种文明意念、自心归一的，好，来以佛的神力，那么佛的神力可以让众苦众生解脱。那么众生的这个苦，因为本来要堕到三恶去，三恶道受具苦，对不对？那苦解脱了，那么在到了人间或者到了东方净琉璃世界，那么这样的诸根呢、啊，会怎么样？就会充力，智慧也会增长。好，那么智慧增长呢，就会恒求善法，也就会从智慧当中多闻讯息，好，来求善法，然后也会常常遇到善知识、好善友，然后把烦恼慢慢慢慢的断除，远离魔王，然后再破无明壳。好，那无明壳就好像就是说那个小鸟，它从那个壳啊破出跑出来，也就是把我们的无明烦恼断除，好，再解烦恼河，那么就可以解脱一切的生老病死、忧悲苦恼。那么以佛的神力呢，帮助众苦解脱，也要靠自己的力量。那自己的力量就是要忏悔，忏悔的话呢，可以把我们罪业力量慢慢慢慢的减少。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自己有问题了，知道自己有过错了，啊，愿意不要再犯了。好，所以可以帮助我们罪业呢不起的作用。好，那就好像坏事的种子，即使它埋在土中，啊，浇水施肥也不会成长结果的。好，所以我们要以这个忏悔的原理来好好的将心礼忏，这样才能够帮助我们啊，这个断魔眷、破无明壳、解烦恼河。那这样要多久呢？好，佛经上有讲要三大阿僧祇劫，所以它不是马上哦，就是可以完全的解脱一切生老病死、忧悲苦恼。但至少这一生，我已经慢慢的啊，将这种罪业啊，这个罪重罪轻受，而且慢慢的让我的心境趋向于啊清净的人间净土，所以这些都可以改变的。所以帮助我们愚痴众生的愚痴的心念中啊来解脱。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离斗颂作主二。好，我们大家一起念哈：复次，曼殊室利，若诸有情好喜归离，更相斗讼，恼乱自他，以身语意，造作增长种种恶业，辗转常为不老意识，互相谋害，告召山林树转等神，杀诸众生，取其血肉，祭祀药叉罗刹婆等，书院人民，作其形象，以恶咒术而咒诅之，厌媚古道，咒其尸鬼，令断彼密，即化其身。好，众生呢，好喜归离，更相动讼，扰乱自他，以身与意造作增长这种种的恶业。好，那么就是不老意识，好，就是不是利他的，好，就是跟这种坏的啊，这种罪业相应，那就互相告来告去，互相的谋害对方。好，好喜乖离呢，就是啊，就跟他不一样啊，这行为怪癖啊，人家要这样，人家偏偏跟你作对啊，要跟大家怎样离心离德，他不想要团队啊，就是想要跟你，哎，偏偏跟你不一样哈啊，更相动讼，打架争执。啊，成为告到啊法院打官司，啊，用这样的身语意呢，啊，就是会用是身体语言，啊，做了很多这种种的恶业，
罪业，增长了很多这个恶业，都是跟恶念、恶法相应的。那这样子辗转，一直一直这样子的话，都是在做不饶益众生的事情。好，那就是互相谋害。互相谋害，他用什么方式呢？巫术、咒术、邪魔，就刚刚经文上所念的，这个古代的时间就的时候，都是用这种方式来害对方吼。那我们来看呢，为什么会这样呢？其实我们好好想一想，我们是不是人在面对自己不高兴的时候，而且是很恨的时候，那没法度啊，无计可施的啊，我们都会有口头禅，对不对？啊，甚至就会怎么样咒诅对方，甚至会怎么样拿动物啊，怎么样发泄，然后边杀，好，边骂，然后呢，好，边念这个诅咒，都是在抒发你心中的不满情绪。其实它也是造口业，造恶业。那这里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哈，其实这个也常会发生啊，在我们现实的生活里面啊，就有一对夫妻，他先生呢是特别喜欢喝酒赌博。当然，这喜欢喝酒赌博的丈夫啊，就会怎么样？影响成习惯了，不喝又不行。好，那有一天呢，下雨天，他还是要出去喝酒，太太拦也拦不住。好，所以二话不说，丈夫就拿了，他先生就拿那个伞，就是要冲出去，啊，要去喝酒。那太太每天都跟他吵，吵来吵去呢，真的他受不了了，只好这样怎么？好啦，好啦，你爱出去吼，上好就是安那，叫雷公打死，雷公打死吼，哎，啊你安那，四点外看别搞等啊，死在外面，啊你别搞等啊吼，喝大你搞等啊，啊是不是也会有遇到这样的生活的啊？就是现实面会有这样吼，那你说，这个他同修。怎么样？你们猜猜看。他说同修出去了，就发生什么事？发生什么事？哎，真的被雷公打死哎！哎，真的呢，真的有这样的事件哈、哦。结果他先生呢走不到50公尺，拿那个伞，就刚好那个电线断裂，掉到那个积水中。那拿伞的丈夫真的就怎么样？被那个很强的电线给他电毙了。那你说这太太会怎么样？她会怎么样？会不会难过？当然难过，后悔啊，后悔啊。所以说呢，即便她在这么不好，但毕竟也是你的老公嘛，对不对？啊，你的丈夫哈，他也知道错了，可是后悔也来不及了。所以我们常常都是因为心中的不满、恨啊，那不懂用佛法啊来转念。所以常常就是被那个嗔恨心啊，被我们的这种毒素、嗔恨的仇恨的毒，把我们的佛性给盖住了，所以看不到光明，看到都是黑暗，非常负面的思想啊，甚至就会用这种语言、恶口相向，好、啊、敢诅咒，所以我们要改呀、啊。好，不要再骂人家了，也不要用诅咒的哈、哦，好不好？我们要讲什么？柔软语。啊，圣严师父讲，我们要柔软语、赞叹语，啊，这样我们的心啊，才会是在佛力、慈悲力啊、善心语啊，才能够得到佛的加倍力哈、哦。那这里还有个故事哈、哦，也是报纸上看来，啊，他说巴拉圭呢有一对即将要结婚的，啊，还没结婚呢、啊，啊，他们即将要结婚的未婚的夫妻，啊，结果呢？因为他们去买了个彩券，啊、哦，高兴得不得了，因为什么？中奖了，中了多少？75,000美金券，啊、哦，那很多了吗？折合台币多少？多少？乘以现在不知道多少哈、哦，乘以32，225万哈、哦，好，这个很专业，啊，算是一笔啊、很大的横财哈。哦但是呢，因为呢，他们本来是还没有结婚，那个男女，好、哦、朋友还是非常的
尊敬对方，啊，就没想到呢，因为拥有这一笔意外之财呢，就怎么样争来争去，好，然后两个就只好告到法庭，啊，他们公然呢在宫廷里面互相指责对方，很大声的骂对方，啊，为什么要骂？因为他想要争这笔财。他不承认是对方，对方也不承认是他的，彼此吵来吵去，都是为了自己利益，都觉得说这一笔钱是我的。好，先生啊，这个未婚的，好，就彼此说这个都是我的，这是我的，谁也都不肯让步，也不妥协，不会说那我分一半，都不愿意，就是为了要怎么样，要占为己有。好，那法官是很难判断，不知道谁是谁非，所以还没有确定。是谁的？那暂时不发出，不给呀、啊，因为没办法给，因为不知道是到底应该是属于谁的。所以呢，这本来是一对佳偶，变得什么怨偶？两个也怎么样？不结婚了？为什么？因为都是贪婪的。好，这个贪嘛，名利害了自己，这样哈、哦。那这个就是说，众生呢、啊，欲望。啊，欲望很强的时候呢，什么事都做得出来哈、哦。那佛经上也举例说，人的贪婪心呢、啊，就好像那狗啊，把那一根骨头给它丢出去了，狗呢还会怎么样？追着个骨头跑，即便骨头都没有肉了，它还是什么样？狗还是喜欢叫，还是想咬。这就形容我们的人呐、啊。好，我们人的欲望也是这样，一直追追追追，不满足，到手了还怎么样？还不满足，还不愿意放下，还不愿意布施，啊、哦，还觉得还不够，好，那这个依旧追着欲望跑，这很愚痴啊！啊，就造成怎么样？啊、哦，互相的告来告去，好、哦，斗讼做主，好，那怎么办呢？好，经本上有讲。好，我们继续念：是诸有情，若得闻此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彼诸恶事悉不能害，一切辗转皆起慈心，利益安乐，无损老益及嗔恨心，个个欢悦，于自所受生于喜足，不相侵凌，互为劳力。这个佛法真好。啊，你看经文哈、哦，哎，如果众生呢，因为这样子，他如果能够转念，他如果能够行为改变，那么听到药师佛的佛名，那么这种恶事呢，都怎么样，就不会被害，那一切的辗转都是怎么样啊？都因为你的慈悲心，为什么能够改变？因为你的一念善心起。但你会说啊，可是刚刚的仇恨心怎么没有呢？因为人都有慈心，人都有他的善心，只是因为善心被什么蒙蔽了。所以只要你有在念佛，当你在念佛的时候，你那个善心善念，佛名会起来的，所以佛的名号会给你加倍。所以无形之中呢，你就会觉得，哎，我好像做错了呢。我今天好像不应该骂了，可是我骂得好，好凶哦，啊、哦，你之前会觉得很惭愧，啊、哦，那这种改变是来自于怎么样？因为你有佛心，因为你是未来佛，所以人没有这么可恶的，人只是因为被三毒给盖住，所以这是可怜的人呐、啊，所以需要啊、哦、佛法来让我们啊、哦、这种善的种子。赶快滋润起来，那这样呢，彼此就可以利益安乐，啊，那就不会恼害对方，也不会恨对方，彼此个个就是欢喜愉悦的，那彼此就会生于这个欢喜的地方，那不会互相的啊侵害，啊欺负人家，那互为怎么样劳逸，互相成就，互相帮忙，这个就是人间净土。好，所以仇恨呢是哪里来？三毒啊，哎，贪嗔痴啊，好，跟邪见的产物，好，这是应顺长老在《药师经讲记》就特别讲到仇恨，好，它彼此呢是危害人类
安乐安宁的大敌呀、啊，它是大敌呀、啊，也是让我们众生堕落的直接原因。好，所以我们要赶快多念佛的名号啊，不只药师佛，阿弥陀佛都可以。好，接受药师佛的保佑，那么呢，就会无形中就会受到药师佛这种祥和慈光的保护之下，正气泯然。什么叫正气泯然呢？因为佛力啊、在保佑你的时候，护法神也会怎么样？也会来给我们加倍。那这样呢？啊，有些邪气啊，就怎么样，就不敢侵犯到我们了。好，那这样各种的这些毒素啊、无毒啊、咒术啦、啊，它就起不了作用。为什么起不了作用？因为佛的加持力，那就会把这些咒术转为什么善力。哎，那我们也以这样来好好的度化这一些啊不好的啊这些众生。那希望他们能够放下屠刀，立定成佛，也希望他们能够也来学佛，那变成佛的护法神。好，那这个我们就是以佛名应念来告诉我们，你多念佛，多念佛，过往生中你一直在应念佛的功德，这一种功德的力量，无形之中，我们彼此众生的仇恨啊，过去生我们不知道我们造了多少业，可是这种仇恨，如果我们常常用佛名再多念佛，这无形之中跟众生结的恶缘，它会转为是善缘、善念。所以从经文呢，可以知道斗争，啊，这种争讼，啊，争执，啊，这种咒诅、诅咒的，啊，在害人家的这种都是不道德的行为。那的起源就是因为嗔心三毒，这个嗔心呢会将我们的智慧给遮住遮障。好，那么以这个实验家医学界就有证明说，这种你的嗔心呢、啊、一念嗔心起呀、啊、经文说一念嗔心起怎么样，百万障门开，这是我们知道佛法这样写。可是以医学界是证实真的是这样、哦、所以我们的这个嗔心重的人、啊、他的胃会怎么样，他的黏膜会呈鲜红色，那这种黏膜的那个黏液啊，好，他会怎么样，出现那个穿孔，保护成他的穿孔，就会怎么样，会出现胃溃疡。好，那这是比较严重的、哦、所以说人在气恼的这种仇恨的时候，跟你的心呈现安宁祥和是不一样的，好，这种我们啊、我们身体内分泌是不同的。那么以这种一直在气恼仇恨的人呢，他身体的那一种血液既会有这种护腺，好，护腺上腺素，好，这个肾，好，护肾上腺素。那么在心念如果是安宁祥和的，好，就会有啊这个肾上腺素，那个负的代表怎么样，就是对我们肾功能不好，而且是有毒素的。好，那么怀有强烈仇恨心的人，他有做实验，他用动物做实验，就是哎，血清中他就有那个毒素，血液就有这种毒素啊，这种毒素呢用一个小虫会把它毒死啊，你看嗔恨心我们身体就会改变，心念引起我们的身体。好，所以仇恨的人呢，他这种心理是扭曲的，相貌呢会跟着变得比较丑陋，相由怎么样心生，所以身心都会受到毒害，所以扰乱自他。好，所以现在开始呢，我们要好好的怎么样啊，修善心，修慈心啊，来转我们这种嗔心，因为这种嗔心呢，就会把我们的智慧给遮住哈、哦。所以，每天呢都要怎么样，都要静坐，啊，思维自己的过错，啊，静坐常思己过，闲谈莫论他非人非，好、啊。所以《六祖坛经》也讲到，若真修道人，不见世间过。若见他人非，是非却是主；他非我不非，
我非自有过。好，所以诸位菩萨想不想成为修道者？要不要？要啊！好，因为药师佛啊，大读药师经，愿意修持药师法门，那我们就是在学习做一个修道者。那么修道者呢，如果能够静坐禅师己过，不见世间过，慢慢慢慢的，那我们的这个佛力的加持也会来帮助我们，因为我们一直都有在修行，有自己的修福修慧的力量来将心礼忏。那这种呢修行呢，要用什么的观念呢？圣严师父教我们要用什么态度呢？用惭愧的心来对自己，因为自己惭愧啊，能够做得更好，没有做得更好，我愿意怎么样再惭愧，好好的怎么样，回向给众生，能够再改过，然后用我的感恩心来看待一切的世界。那这个世界没有可恶的人，只有怎么样可怜的人，因为这些可怜人只是因为一念生嗔心起呀，把你站住了。所以呢，我们要不要度化他们？更是要，因为他们很可怜，一直受到苦的果报而没办法处理。那我们自己也是，所以我们要制度，也要利他，那也要尊敬我们要尊敬的人。所以这些可怜，他是示现观世音菩萨示现来让我们度化的，所以我们更要尊敬，因为他是我们的老师是我们的镜子，所以我们更是要用修行的力量来自利利他。师父还说到，真为菩萨行者，我们要时时忏悔，惭愧受到打击或者遇到不如意事，我们自己要先自我忏悔，不要那么快的怨恨他人。有时自己我们不一定是理亏的，我们只需要忏悔，因为我们自己如果能够起惭愧心，生忏悔心，那么当下呢，我们就可以化解彼此之间的不愉快，就可以化解我们心中的不平衡跟烦恼。所以我们做任何的事情，我们都要少欲知足，知惭愧，常忏悔，忏悔得安乐，就是圣严师父教我们的。所以作为菩萨，做一个菩萨行者，要不要做一个菩萨行者？要啊，因为我们也来发了药师佛的十二大愿。而师父的十二大愿呢，他就是因为一直在行菩萨行，发广大愿，所以一个菩萨行者，他是不断不断的在发愿，不断不断的在忏悔，在忏悔的过程当中自我成长，在忏悔的过程当中自我成长，同时也在自我消融，消贵自行，以三句境界来饶益他人。所以从今我们知道这一些都是我们的业报，所以我们必须要从观念，我们的想法来改变，从愚痴中来解脱。那这个是我们要不断的用心念，我们的心灵以心灵环保来驱除我们的这种心灵的匮乏。所以以上所讲的经文，悭贪嫉妒自赞毁他，慢心毁谤三宝，嗔恨心斗讼咒诅，这些都是怎么样我们心灵的病啊，这是心病啊，那心病要不要大医王来救我们？要不要？那就修药师法门，修持药师法门可以将我们的这种病慢慢慢慢的转。所以我们的心念一转，就会发现其实外在的环境世界，它是我心中的变现，它其实是我心中的镜子。所以当你看到这个世界一切它是显现的，都是看到你自己，
所以你看到什么的人，你会起嗔心，其实那是你的嗔心引起的。好，往往我们都会把事情的过错推到别人身上，而从不会说是自己的问题。所以为什么六祖坛经告诫我们修道者，好，看到世间一切一切是他对还是我对，他对还是我对，都是怎么样，我错。我们要承认自己的错，而不要老是把过错推到别人身上，那这样子呢，我们才能够远离心灵的病，而从我们这种愚痴的想法解脱出来。好，所以我们经也讲，随其心境则佛土境，心境则佛土境，也就是说要诸愿菩萨把你现在所拥有的一切，你用一种感恩的心，知足的心，你很感恩你现在拥有的一切，满意了，知足了，那么你就心中的嫉妒，因为他心中的嫉妒，因为最主要是因为欲望太强了，所以见不得人家好。那你要把这个心中的嫉妒转为是一种慈爱、慈心，那这样呢，你就可以体会《维摩经》讲的“随其心境，则佛土境”。那这个佛土境是因为什么样的清净呢？是因为我的心。我的心清净，我看到这个世界任何的一切都是清净的，所以佛国净土不在他方世界，就在当下。当下你的心清净，就是人间净土。所以大乘起信论说，心生则种种法生，一切都是唯心造。好，所以在《维摩经》佛国品第一经上也有写。讲到这个梵天王罗季梵王也告诉舍利弗尊者，他说呢，就是这个梵天王，他说他看到释迦牟尼佛的佛土是清净的。释迦牟尼佛佛土在哪里？我们这里娑婆世界。好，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不是清净的，我们现在就看到不是清净的，可是呢，梵天王看到的跟释迦牟尼佛看到的是一样，是清净，就好像自在天宫。舍利弗尊者就说：“怎么会呢？我看到的此土是怎么样？丘陵啦，坑坑洞洞啦，这一些都是秽恶充满，就是其实舍利弗尊者是反映我们凡夫众生的心境。”好，我们精进就是看什么就是什么，好，我们看到那个就因为我们差别相、分别相所起的。好，那梵天王就说：“仁者啊，因为你的心有高下，你的分别心，所以你看到这个土是不清净的。好，但是呢，他看到是清净的，所以啊，舍利弗是代表这个我们娑婆世界众生。”就是来请法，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梵天王，就是这样一问一答。那么舍利弗很清楚知道，菩萨与一切众生都是怎么样，都是平等，身心清净，依佛智慧，依佛智慧，让我们你所看到的佛土是清净的。所以在这《维摩经》也讲到不二法门，不二法门是这样，就是说，你的心清净。那么所以我看到的都是什么样，都是清净，无二无别，没有分别相。好，那你说那我们生活在这种环境怎么可能没有分别？对，我们不可能做到那个没有分别的状况，但是我们可以学习。怎么学习呢？当我们的仇恨心，当我们的悭贪吝啬的心起来，当我们嗔恨心起来的时候，你只要有念佛，好，或者用禅修的方法转个念，那么当下你会发现，你在恨对方的那种恨意啊，会怎么样？会转。好，那这时候你常去拜佛，然后惭愧忏悔，然后回向给对方，会发现，一切的过错好像不是对方的错呢，好像是谁的错？原来是自己。好，那这时候你看到，他其实就不是你仇恨的对象。它变成怎么样？你要慈爱的对象，那这个就是什么？就是不二法门。
所以我们没办法做到永远不会法门，但至少我可以怎么样用佛的名号，文明意念，然后让我们怎么样再好好的转。所以维摩经我们可以学习，就是事后我们发现不对了，事后发现哎我怎么造业了，然后再用维摩经的随其心境这佛途径的观念转念，好，这样就不难了。好，所以我们今天说众生啊，其实是菩萨的佛土，有情众生是让我们成就的清净的佛土。所以东方药师佛的净土在哪里？东方药师佛我们念过了吗？在哪里？净琉璃世界，对不对？净琉璃世界。好，那么上方相继佛的净土在哪里？众香果。好，在众香果最熟的就是阿弥陀佛在哪里？西方极乐世界，西方净土。好，所以像《阿弥陀经》有讲到六方诸佛、十方诸佛，各个都有他的佛国净土。好，每一个地方都有他自己的佛国净土。那这个佛国净土呢，是在哪里？就是深入到众生群中。好，所以《维摩经》还在讲，众生之类是菩萨佛土，众生随所化，菩萨随所化众生而取佛土。也就是因为呢，众生需要调伏，然后呢，菩萨就去怎么样？去随化众生。好，那这里就是讲到，众生是菩萨的佛土，但是以劳役众生。所以菩萨的佛土不在佛国，而在哪里？在众生里面，众生群中度众生。所以只要有众生的地方，那个地方就是菩萨的佛国净土。哪里有需要菩萨，菩萨就怎么样用四圣法去度众生。众生需要诸佛菩萨，就会度化在哪里，诸佛菩萨就会出现在哪里。好，所以我们需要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出现在哪里？在我们这里娑婆世界。好，那我们需要不要药师佛？要不要？药师佛就出现在哪里？有没有出现在我们这里？有没有？他虽然他的佛国净土是在东方净琉璃世界，没错，在东方净琉璃世界。可是今天我诵的药师经，我听闻药师法门，我闻名意念，闻药师佛的名号，那就好像就感受药师佛其实不在远处，就在哪里？就在我们的心。好，所以诸佛菩萨呢，一定要深入到众生群中，有众生可以度，最后他才能够成佛。如果菩萨不度众生，他没办法变菩萨，也成不了佛，他自己成不了佛，就没有佛国净土可以成就了。所以要成佛，一定要先怎么样？行菩萨道，先广结善缘再说吧。好，所以我们知道药师佛的善巧方便来救济众生。所以以上我们已经讲过的文明意念意呢，可以帮助这四类的众生。那这四类的众生呢，如果能够将心礼忏，好，修药师法门，好，皈依三宝，那就可以离这四恶。那离了这四恶呢，当然也会得到四种的利益。好，离四种利益呢，好，就会得到什么样的利益呢？第一个，往生净土意，往生净土直到成佛。第二，得生天国。有的他没有办法到东方净琉璃世界，也没有办法到西方极乐世界，但是他修了药师法门，他可以到天国。但是他得到的天国跟一般的天上天国是不一样的，他可以这个天福的福报，是不错的，是很有福报的。第三类就是呢，即便是还来到人间，可是他到人间的他的功成，名就，他的可以作为就是
社会上佼佼者、领导者。第四，这种善的力量就是转身丈夫，转女成男，就是变丈夫相，也就是比较容易成就，比较不会被障碍。好，那我们看一下经文。复次，曼殊室里告有四众比丘、比丘尼、巫婆所家、巫婆斯家及于尽信善男子、善女人等，有人受持八分斋戒，或经一年，或服三月，受持学处，以此善根，愿生西方极乐世界，无量寿佛所，听闻正法而未定者。好，这里讲到四众，就出家的男女二众，好，出家法师以及在家的男女菩萨，所以这个比丘、比丘，好，梵文中文就是比丘、比丘尼，好，巫婆所家就是优婆塞、优婆夷，好，在家男众、在家的女众，好，受三皈五戒。那么尽信善男子、善女人呢，是他相信佛法，可是还没有受三皈五戒。好，那以上的四众以及尽信善男子、善女人，好，这些菩萨们，好，或者是出家众，如果能够受持八分戒斋，好，有的他能够受持八关戒斋，或者呢，经过一年之久，或者三个月，好，用这样受戒的善根，回向到西方极乐世界无量寿佛，好，来听闻正法。可是呢，而未定者，什么叫未定者？这经文讲的就是说，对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他还没有把握。为什么没有把握？因为《阿弥陀经》说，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那个彼是哪里？西方极乐世界，也就是他的门槛还是很高的，所以他对这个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还没有把握。但是这里就有一个补助、补救，怎么补救？那你这一生先修药师法门，那你修了药师法门，药师佛以及八大菩萨会怎么样推你一把到哪里？西方极乐世界。好，所以除了信愿之外，这个经文就是说，除了这个信愿之外呢，其实还要兼具要行布施、持戒这种辅助的，这种功德的行为利益，来帮助自己具足这善根福德因缘。所以药师法门可以帮助我们，是可以帮助我们，因为药师法门告诉我们要持戒啊，要布施吗？有没有？他发的那个愿里面有提到，也告诉我们是怎么样舍千贪千令布施。怎么样持戒？药师法门也有讲。好，那我们继续再念下一段经文。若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临命终时有八大菩萨，其名曰文殊师利菩萨、观世音菩萨、得大士菩萨、无尽意菩萨、宝堂华菩萨、药王菩萨、药膳菩萨、弥勒菩萨，是八大菩萨乘空而来，视其道路，居于彼界，种种杂色众宝花中自然化身。好，这里讲到居于彼界的彼，这个彼到底是哪里呀？东方吗？还是西方？是东方吗？还是西方？你们认为呢？想到东方就到东方，想到西方就到西方，一切怎么样？好，随你的愿。好，所以这里就解释，在应生长老就解释，这种受到八大菩萨的引导，他想到西方可以，八大菩萨跟药师佛会怎么样？在后面给你安尼推一下，你就可以到哪里？西方极乐世界。好，另外一种就是说，你刚发愿。哦，做什么去啊？好想去哦，可是信心不够啊。那后来又得闻这个药师法门啊，听闻到药师佛的名号，那开始呢就有八大菩萨的接引。那么
或许你会觉得啊，那我先到药师佛那边去，到东方，那么也是可以怎么样？也可以到东方，所以你可以选择到东方净琉璃世界，你也可以选择到哪里？西方极乐世界，因为佛佛道同。好，所以我们知道药师佛他的心愿心量好是非常非常广大，好宽广的。或有因此呢，生于天上，虽生天上，而本善根亦未穷尽，不复更生诸余而去。这怎么说呢？就是说不生净土，也就是说他的资粮啊还不够，并不是说药师佛不给你加倍，而是呢自己的信心跟愿力跟资粮都还不够，好，没有办法成为具足到西方极乐净土的条件啊，没有办法。但是他可以到哪里？到天国，一样还可以享受升天的这种喜悦哈。但是这种天福的这一种好福报，跟一般的天人福报不一样。一般升天的这种天人呐、啊，他福报享尽了，他就会怎么？自己就会堕落，然后因为一直都在提款，没有在存款，他一直在享尽他的福报，没有在种善根、种善念啊。啊，这里的天福呢，是因为这一生因为听闻药师名号，然后有修这个药师法门，好，那么还没有。还不够格到佛国净土，但是他到天上，但是他到了天上，他受了天福，那寿命尽了终了，啊，照道理应该要堕落，可是没有堕落，就是说本有生天的三根也保留着，好、啊，也没有穷尽哦，也一直保留着，延续着，所以这里写说绝对可以保证不复更生地狱恶鬼畜生。不会到三恶道去，好，所以药师佛啊，是不是？哇，这个佛力加持力啊，保护着众生，不会堕到三恶道。好，但是这里，好，就那我们更加就是说，那我们是不是一切是不是交给他就 OK， 万事 OK 了吗？不是啦，我们更应该怎么样？还是回到如法如律，不断的修行。好，不能一直都靠佛力啊，要靠自己的力量，佛力才能给我们加倍。好，那我们看下一段。天上受尽，还生人间，或为轮王，统摄四周，威德自在，安立无量百千有情于十善道，或生刹帝利、婆罗门，居士大家，多老财宝，仓库盈溢，形象端严，眷属具足，聪明智慧，勇健威猛，如大力士。好，这里呢，其实就是讲到，啊，因为这种善根，他即便呢再到人间的话，也会变成是人间有力的领导者，有力的领导者，因为他闻佛名号的，曾经闻佛名号的善根，所以这是有的。可是他的善根不是那么深厚，所以才会怎么样？才会到人间。好，那么到人间，有的是有力领导者，甚至有的是转轮圣王。什么叫转轮圣王呢？就是他统摄四大部洲，所以他的威德很大，权力很大，因为他福报很大。那转轮圣王呢？其实啊，他是用十善的这一种好的善行来推动治理整个国家，所以用十善的政治推动的国家呢，老百姓都是有道德的，因为转轮圣王自己以身作则，所以他的行为是清净的，所以他就是让整个人间都是净土的这世界。所以这十善是哪十善呢？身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口呢不妄语，不两舌，不恶口，好，不起语，意呢不贪，不嗔，不邪见。好，所以十善普及的天下，哇，就是道德的政治。好，我们很向往啊，能够真的诶，这个国家能够十善的政治。好，那就是我们自己要怎么样啊，不断的发愿，好，从我们自己身心的净化
来感染这个世界的进化。好，那么有的不是转轮圣王，可是他是刹帝利，刹帝利他也是贵族，武士贵族的阶级。那有的是婆罗门族，婆罗门族是宗教的阶级。那有的是居士大家，就是自由民众的实业家。那这三类呢，都是多劳财宝，那财宝是很丰足的。好，那仓库怎么样？他财宝是很多的，那他的整个长相形象，端严，端正庄严。好，他的眷属，是怎么样居住？好，也就是说他的家眷，就是不断。那这些家眷呢，都是聪明有智慧，好，都是勇健威猛，好，如大力士。所以这个以这经文上来讲，哇，真的是很幸福美满的家庭。好，那是因为修了药师法门。好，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经文可以知道，转轮圣王其实他也是菩萨的化身，来治理这个整个国家。好，所以对药师法我们就更加有信心。那再来就是转身丈夫。好，可以转身丈夫的，好，我们念一下：若是女人，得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自心受持，于后不复更受女身。啊，就是可以转女成男，以这个大丈夫相。好，也就是说，他不会嫉妒，这个心量狭小，非常短小，不会，他就是可以心量扩大，转女成男。现了大丈夫相，精进修行而向于佛果。好，所以以上所讲的就是文明意念，称魂的名号，然后让我们可以离恶的利益，远离恶，然后又可以得到善的利益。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讲持咒。持咒可以治病。持咒治病得到什么利益呢？我们这里先分析哈。文明力、毅力比较内容比较广，可以得到的利益比较多，所以它可以离种种恶或种种善。可是呢，持咒它只能怎么样治病，所以它的范围比较狭小。可是持咒不要小看持咒哦，虽然范围利益比较狭小，但是它持咒的力量是无比的，不可思议的。好，我们往下看经文。复次，曼殊师利，彼药师琉璃光如来得菩提时，有本愿力，观诸有情，遇众病苦，受挛、干消、烦热等病，或被厌媚蛊毒所中，或复短命，或使恨死，欲令是等病苦消除，所求愿满。那是药师佛呢，用慧眼，因为他成佛，所以药师佛用他的智慧，用他的愿来观察众生的苦，众生因为的病苦，所以呢，让药师佛升起这种悲愿，要众生能够持咒来治病，所以在当时他流行的病哈。那经文上写的当时流行的重病是受挛，就是肺病等。烦热是什么？黄疸。干消呢，就是消渴症，它的现象就是会口渴，肚子饿，很会吃东西，可是就一直消瘦，一天一天消瘦。好，那或者呢是被厌媚蛊毒，就是被人家暗中给你算计，就突然又怎么搞的就还给你捉弄，或者被这种蛊毒 所害。好，被这一些以上所讲的这一些呢，就会怎么样？有的会短命，有的会恨死。啊，什么叫短命？就他福报终了，可是他的寿命怎么样？还没有尽，他寿命还没尽。好，然后他就怎么样？就提早。好，提早他就提早往生了，短命嘛哈。恨死是怎么样？福报寿命都还没有尽，可是他死于非命。好，所以在下一节就会讲到恨死有九恨，
那么修药师法门就可以离这个久恨，啊，所以药师法门所求的消灾延寿的愿欲，这种愿可以满足，让我们可以消灾延寿，增福增寿。好，那这里啊，讲到药师佛呢，他就放大光明，放大光明呢，他从他的漏迹。头顶上漏迹，那这个叫做无间顶相。无间顶相是佛的32相之一，就是现他的光明。所以在他的这个漏迹，现这个无间顶相放大光明，那表示说智慧是从他最高、最高的定来发最高的究竟慧，所以慧发于定。那因为他在放大光明的时候，就有去给他入定。所以入定说此咒，那又从这个定中，然后流出了智慧，智慧又流出了种种的善巧方便，所以种种善巧方便呢，再从这个咒当中来给啊众生加持力，所以它是深妙不可思议。好，所以陀罗尼呢就是总持，好，就是它有持遮的功德，所以它能够摄持一切的功德。遮障一切的罪恶，所以你只要能够持咒，你就有这种遮障罪恶的功德，然后摄持一切的功德。好，那么持一切法，种一切法，就可以持无量意。那大陀罗尼就是它的功用是很大的。好，所以呢，就怎么样，就入定要说咒。好，说什么咒呢？好，我们大家念一下，南无。婆伽梵帝，比沙瑟俱留毗留尼，波那波诃拉舍耶，达他杰多耶，沃拉诃帝三藐三菩提耶，达直他唵毗沙瑟毗沙瑟毗沙瑟三摩揭谛首哈。好，那整个翻译呢，就是归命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应等正觉，等正觉是什么？就是婆伽梵，就是佛。好，那即说咒语就是，哎，大家要赶快把精神，哎，你在讲这个咒语的时候，你要赶快把你的注意力，好，注意力，好，你就是集中在这个地方，提醒你的精神集中在这个地方，什么地方呢？要普度一切的众生，救度一切的众生，让众生怎么样速得成就？什么成就？成佛圆满的成就。那咒语呢，其实是可以有的可以解释啊，那有的呢只是在少句，在可解跟不可解之间，那多半是可以解释的。所以有人就会说啊，咒语是秘密啊，啊解释不出来，可是在这边可以解释得通的。好，南无就是皈依皈命，那我们把它对照一下，婆伽梵帝就是婆伽梵，就是世尊的十大名号之一，就是佛。好，毗沙瑟俱卢就是指什么？药师。好，毗琉璃就是琉璃，波那钵光，诃拉舍也是王。好，达他杰多也是如来，阿拉诃帝就是应供，三藐三菩提也是等正觉。所以这一段上半段，好，翻成中文就是归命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应等正觉，就是要你怎么样归命归依，好，归依药师佛。所以其实我们在持药师咒就是在归依药师佛了，终于懂了吗？好，那你老半天药师咒消灾延寿药师佛，消灾延寿药师佛，药师咒念半天也不想他念什么啊，原来今天搞懂了，就是让我们怎么样皈依皈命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那接下来就讲到咒心，下半段就讲到咒心。咒心呢就是达直他，达直他就是即说咒曰安，或者安是什么？就是皈依的意思，集中你精神赶快归向三宝，也就是你要有至诚恳切的心，回向发愿的心，我现在就是
非常恳切，这不皈依三宝哦，我就怎么样了不起了，所以要恳切的心，啊，向道的心，所以要警觉你，把提起精神来，不要懈怠，集中在哪里？赶快皈依药师佛，好，药，用药来做什么？度众生。它这个药呢是什么？大医王，药师佛，药就是疗治所有众生一切的病苦，所以这一些病苦要怎么样普遍的救度一切的众生，不能有分别啦，不能说啊这个坏人在拍浪啊，我就不要度，不行，他要怎么样普遍平等的救度一切的众生，众生平等，所以说哈就是娑婆诃，速得成就，也就是在古代，啊，这个古代的这个中文书里面就讲急急如律令，就是怎么样赶快赶紧的速得成就。好，那这个念久的你说灵不灵，灵不灵，这要看你的，看你的信心，你的愿心。好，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药师佛，好，为什么要特别的用方便法施设的这咒语来跟众生达到一个感应道交的一种通道的密码，也就是说这个密码可以让我们怎么样直接直通到药师佛。有啊，因为在咒语一开始的时候他都会说皈依佛或皈依什么菩萨，好，譬如说药师咒的第一句就是皈命皈依药师佛，对不对？啊，大悲咒呢？大悲咒第一句是什么？南无哈那达多雅耶耶，这是什么意思？皈依三宝，皈依观世音菩萨。那往生咒呢？南无阿弥陀婆夜，这指什么？皈依阿弥陀佛。所以一开始的时候都要怎么样？皈依佛。好，所以是不同的咒皈依不同的佛的名号，但是这些诸佛菩萨都是来庇佑众生，让众生能够有这样依止的一个可以向佛恳求救济的一种密码。所以此戒到底能不能灵验，能不能灵验，在一种潜在难思的作用下很难去思考到底有没有用的这种作用之下，它有潜在的力量，不过也有条件，也就是说在特殊紧急状况之下你恳切专程的念有没有效，有长老说是有效，按你们说有没有效，你们如果有持的话就有效，不妨持持看。好，那么咒跟念佛它持久了，你一心专念就会灵，因为你的心是至诚恳切，如果你的动机是正确的度众生的，那么就会怎么样跟药师佛就这个通的这个密码就可以感应道交。好，那么念经呢是要了解经义，那么念佛呢是明了佛的名号从佛的名号当中去进入到佛的本愿功德。好，所以咒它的含义很多，需要自心持念。好，虽然不能了解它的意义，可是有它潜在的力量，它是隐而不显，也就是说有的你还看不到你想不透的，可是呢它的作用却是非常的大。好，所以自心持念你自然就会跟药师如来的慈悲愿力产生交感的作用，消除病苦。相不相信？相不相信？那就持啊，那就大家一起来持药师咒，好，来恳求药师佛救济众生的苦。好，好，接下来尔时，光中说此咒语，大地震动，放大光明，一切众生病苦皆除，受安隐乐。好，东方
药师如来在东方净土讲了这个咒，可以令东方一切众生身心健康，无病自在，得到怎么样安隐快乐。好，那么地动好代表怎么样？放光除明，除什么？除病啊，除什么病？我们的业障病。好，这些好之前所讲的，好那些离恶啊，有吗？我们遇到一些，那有些人就会跟我们算计，好或者蛊毒厌媚，好被所惑，那你持咒，这个一讲一持咒，就可以怎么样？哎，就可以消除。好，所以佛的悲愿何等的伟大，那么就是如何的依佛的啊教法依教奉行。好，那这里讲到说彼图，那我没有在东方药师佛啦，我现在在娑婆世界，那我持药师咒有没有用？有没有用？一样有用。好，这是不可否认的。好，所以刚刚就有讲，只要你自心持念，好，要有恒常心，持久了，你就会有一种感应到这样一种不可思议的力量。但是动机一定要怎么样？要正，纯正的。好，是如法如律，好，依佛的教法来奉行。好，接下来我们继续念曼殊师利，若念男子女人有病苦者，应当一心为彼病人，常清净澡漱，或食或药或五重水，咒180遍，于彼服食，所有病苦悉皆消灭。等一下哈、哦，若有所求，自心念诵，皆得如是无病延年，命中之后生彼世界，得不退转，乃至菩提。这就是啊，在持咒的时候呢，啊，我们要保身口的清净，啊，你可以为病人持咒，那当然，病患者自己持是最好的。可是他如果身体因素因缘不具足，你可不可以帮他持？也可以，也是有功德的。好，那你帮他持这个药师咒的时候，你要怎么样？要洗澡、漱口，乃至于身体清净。好，然后呢，用。啊，给病人吃的东西，病人药啊或食物，啊，那药跟食物你给他吃，药师咒吃几遍，108遍。好，那么病人所有的病苦，好都可以消灭，相信吗？相信吗？这也要看对方的福德因缘，啊，其实这里面有他的因缘法则、因果法则，好，没有办法就是啊。就是等同的，但是就是说你能够帮他持药师咒，至少让他产生善念善根，所以让他把那个佛的名号的种子可以怎么样再显现出来，对他是好的，所以他又不用怀疑说啊，他五八他就一定有用吗？啊，那万一啊没有病好怎么办？好，至少你要相信因果法则，就是说他如果是因为寿命的关系，好，他应该怎么样？他必须结束他这一期的生命，结束了。但是他不会被恨死，哦，啊，甚至怎么样，死的也很庄严。啊，死的时候往生的时候，很多人帮他助念，哎，他的福报还不错呢。啊，就是因为怎么样，持咒的功德，好，让他的好罪业转。重罪怎么样？轻受，好，所以就可以免于短命、恨死、饿死，好，所以自心念诵药师神咒，可以蒙佛的加倍，无病延年。那既然说我们家有病啊，我们怎么可能延年啊？但是至少有病没有关系，至少你病得很健康，活得很快乐，好，然后不会被恨死，不会被啊死于非命。好，那至少我还可以利他。那么命中之后呢，凭此咒力也能够往生东方净琉璃世界。那么往生到了东方净土呢，就可以决定得不退转。到了东方净琉璃世界佛国净土呢，
的众生哈，他们不会退转，保证不会退转，也就是在那边继续的精进用功，直到怎么样？直到成佛，直到证得大菩提果。所以到了东方净琉璃世界，你不用担心会退转，绝对不会。好，那么这样子呢，其实像西方极乐净土一样的。好，所以皆劝受持，劝大家可以受持，不只可以，还怎么样？要受持什么？药师咒。所以是故曼殊师利，若有男子女人于彼药师琉璃光如来自心因众恭敬供养此，常持此咒，勿令废忘。好，就是让我们要好好的持咒，不要忘记。好，那继续我们来讲怎么样修供养行，供养药师佛。复持曼殊师利，若有净信男子女人得闻药师琉璃光如来印证等觉所有名号，闻以诵持，成脚齿目，早速清净，以诸香花烧香涂香，作众伎乐供养形象。好，那就是说我们相信持咒可以治病，然后呢我们也愿意修药师法门，好去广修供养。那第一个当然就要供养药师佛。好，那么这里写到，不管称名念佛或持药师咒或设种种的供养，其实都是一样，都是在供养药师佛。好像我们看到那经本就会看到药师佛。好，那在这里写到的作众伎乐，作众伎乐其实我们可以以在当时这个唐代的时候，唐朝是很流行一种舞，它叫做胡旋舞。这胡旋舞呢就是天女就会以这个跳胡旋舞来供养药师佛。好，然后他们就会有个旋转转盘，那跳跳跳，然后就会把那个灯怎么样捧个灯，然后来供佛。好，供这个药师佛，甚至还演奏梵音，演奏音乐就好像我们现在所讲交响乐团。那这种伎乐的菩萨呢，都是在修药师法门行供养。那这个图片呢是给大家参考，这个是在敦煌，敦煌220窟北壁。那这个变相图它是怎么样从药师经然后把它画下来，从经文把它变成图像。好，所以有一张这个变相图呢，变清图，你就会发现其实你这张立在前面，你就是可以修供养，因为它就代表药师经。好，所以你会看得到这里要跳，这里有没有看到在那跳舞？好，就是胡旋舞。好，作众伎乐，然后在旁边有灯。好，那下一讲就会讲到要燃49灯，然后要怎么做，有比较复杂的仪轨。好，然后这边有几尊佛，七佛，药师佛有七尊。好，1、2、3、4、5、6、7，七尊药师佛。那么每一尊都是药师佛的化身，他的化身的功德，无量的功德。好，所以就是以这个经典，我们自己可以怎么样自书或教人书，也就是你可以诵经也可以抄经。一心诵持的话，那么你就可以从这里面经文里面听闻到它的意义。好，那么在下一讲我们就会把这个读经的意义跟大家分享。那这个是从师父那一本《法国全集》里面第四集《禅门》那一本，我们把它解录可以供养大家，可以知道诵经就是读经它有什么功德。那我们下一讲再跟大家做介绍做分享。祝大家早成佛道，阿弥陀佛。